有一则很有趣的故事，在梁湖地方有一个读书人，心地很正直，刚好阴曹地府第7殿缺人玉皇大帝就请他暂时代理这个位置。没隔几天他就像在入定一样，必须到阴间去处理事情。他的工作只是检查登记簿，并不需要去判案他看到每一个人由于所造的业因不同，因此受罪或者受福报也随之不同。每一次他看到有人自己上刀山剑树的时候，就赶快叫左右的人去抢救，结果越救那个人那个人却反而上得越快，因此都无法挽救那些人。有一天，他看到簿子上登记着他太太的一条罪状说是偷了邻居一只鸡连鸡毛一共重1斤12两。于是他就把看到的这一页折起来做记号。回到阳间以后，他就问太太：“你是否曾经偷邻居的鸡呀？”起先他太太还抵赖后来他就把在阴间所见的告诉他。这时候他太太才自首说，是因为邻居的鸡吃他所晒的食物，他失手就误将鸡给打死了。他怕邻居会凶狠辱骂他，只好先把鸡藏起来，至今没有人发现夫妻俩就把这个死掉的鸡拿出来称一称，不多也不少，刚好1斤12两。他们十分的惊讶，簿子上面登记的实在太准了。于是他们就折合市价，连同这个死鸡拿去赔偿邻居并谢罪。不久之后，这个人又到阴间上班，他把那一本记录簿打开来看，所折的痕迹依旧还在，而他太太的罪状已经消失的无影无踪各位，非常重要的观念，阴阳虽两隔，原来是同道阳间所作所为的痕迹，到阴间去的时候仍旧是粒粒分明。下面有一个类似的境遇江北有一位隐元法师，因为前世跟人有冤情，被带到阴间去作证。在回到阳间之前，请求阴间的官员带他去游地府结果他来到了一个大厅堂，匾额上面写着补金堂这3个字，里面有几百位僧人以及道士，他们借着亮光在诵经。然而不一会儿厅堂就暗了。隐元法师就问这些官员，这是什么地方这些官员告诉他说，这些人在阳间的时候是包揽施主诵经做功德的僧人跟道士，不过他们拿了施主的钱财之后，却没有如约的诵经，因此在这个地方来补诵。隐元法师又问为什么一下子就暗了呢？官员回答说，因为他们业力深重所以不能让他们一下子就补诵完因此要隔了很久之后才会有短暂的光出现，光一出现马上就收了，要他们长久的待在黑暗的牢狱之中有这个内容，我们更能体会。不要说以前就是现代也有收钱替人家诵经做功德的法师，他们并没有一个字一个字诵读经文，只是拿起法本对着亡者的肖像凌空迅速的翻阅。就算诵完这部经典了，实在很让人担心这些诵经的法师死后是不是也会到阴间补经堂呢？补诵这些经典呢？各位，我们出家修行的人不能出佛身血你诵经讲价钱，这就是等于出卖了佛最宝贵的法物佛一再告诉我们，经典是要救人的，经典是要让众生开拓光明的大道，不是拿来出卖做生意这样买卖的，不是的。很多出家人不懂不知道，现在末法年代为什么人都朝这个方向一直不断
断的造罪造业，不断的堕落，就是因为思想偏差了，行为怪异了，他没有办法过团体的生活，所以独自的去做这些不伦不类、伤害佛教的工作。我们应该要警惕呀，所有的出家法师们要警惕呀，要为佛教的光大为目标，佛教的兴衰为自己的责任呢。我们要有这种担当，有魄力，要有勇气。做一个出家人，应该要为众生担当苦难，而不是为了诵经去赚钱，这是一种邪知邪见。我们应该要警惕。我们利用这样的因缘来奉劝大家，阿弥陀佛。